吉隆坡双子塔是目前世界上最高的双子大厦，夜晚的音乐喷泉高低起伏，十分有趣。槟城一向有东方之珠的称号，亦都被称为美食天堂，大街小巷中都会见到各式各样的小食店。哇，真是看到流晒口水啊！独立广场刻画着历史的痕迹，透视着岁月的风霜，是每年庆祝国庆的地方。彩绘街的壁画为古色古香的街道增添悠闲的艺术气息，成为最新的旅游景点。想看靓景和食嘢的你哋，仲唔快啲嚟报名！